大家好，我是莫恩基，我是你的小鸡鸡。这期视频我们开和把玩一下 Joy Toy 暗源战锤 40K 死亡守卫病毒精炼者。首先，个人是很不喜欢这个碎的造型啊。其实造型是偏矮胖的，但做出可动完之后，整体的比是被拉长了，就感觉大不协调，没有原来的那种笨重感。再来，因为要还原其的造型，所以在胸甲前侧加了一块大肚子。这块大肚子在衔接的部分空隙有点大，并且在胸甲伸的时候肚子会错位，保安实话体验不是很好。身高方面，到头顶位置为常规的12.5厘米左右，而到背包装束最高处是多2厘米，为14.5厘米左右。此款除了背后的装饰物外，其他最明显就是全身各部位有黄色溃烂造型细节。头盔部分造型还比较正常，没有纳钩背影后的造型，中间是有3个红色眼睛，顶部为金色带有尖刺的头饰，嘴巴的位置造型有点像蚊子，细长并且带有针管。右侧有2根不同造型和颜色管子连接到肩部后侧，管子虽然是软胶，但长度的关系还是会影响到头部的可动。胸甲部分因为有肚子挡着，所以内侧是没有装饰，而大肚子上则是有各种不同造型的溃烂细节。肚子材质为软胶，肚子是额外的分件组装上去的，所以不会影响到可动，但在旋转时候会有错位。肩甲方面，两侧肩甲基础造型是一样的，都带有金色的包边，右侧肩甲上是有金色苍蝇的立体浮雕标志，而左侧肩甲上有3块大的溃烂造型。但有一说一，溃烂上的分色做得不错，从远就能看出有2种颜色。双手臂甲上装饰和肩甲差不多，右手为溃烂造型，而左手上是苍蝇的浮雕。左手手臂的后侧连着一把智慧手枪，手枪比较特殊，和名字一样是一把带有针管的注射器造型。肚子下边有一根软胶绳子连接腰带，所以上下半身是不可拆分的。绳子上挂了不同物品，从外观来看是3种不同造型的投掷性武器。裙摆部分分为2层，外层是带有纹理细节的红布，内侧就是银色链甲。双眼造型大同小异，这些造型都一样的，只不过在腿上的溃烂造型是略有不同。最后就是这款蒜耶拉特色的背包部分，背包部分是不可拆卸的，整体材质为大块软胶，造型看上去像翅膀一样，底部呢也有印花的触角装饰，左右延伸出的支架上都挂有不同造型种类的瓶子。虽然这些东西都差不多，并且做工还比较肉，但是东西一多还是蛮震撼的。武器方面给到把匕首，一个匕首用的触手型的支架，支架带有连接，可以左右腰在后侧，但连接还是老问题，不太好插，并且匕首有点长，把玩手容易掉。一个超级帅派掷弹，掷弹的造型就是一个绿色大瓶子。最终的手型只给到了一个右手的握持和一对握枪手。总体来说，把玩下的体验就是一大坨的胶，虽然并不装饰好看，但上面细节做得很死，都是固定住的。如果每个瓶子都能拆分开，并且有真实的垂钓感，那质感肯定会很好。整体的比例个人觉得不是很协调，在同系列里面表现就不是很突出了。最后就是秘制定价，这个价位还是值得3次再购买的。那好了，以上就开榜的所有内容了，希望系统请一键3连，这对我最大的帮助支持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